我不是东门、南门、北门，我是西门。西门好康，关心你的健康。随着新冠肺炎 COVID-19 的病例在世界各地不断的扩散，更加提醒我们要常常洗手，以及保持良好的个人卫生习惯。除了生病的人要戴口罩之外呢，我们要养成在洗手前尽量避免用双手来触碰你的眼睛、鼻子和嘴巴，这样才能够更有效的抑制病毒的侵害。因为新冠肺炎，相信大家都跟我一样，在市场上要购买到有效的抑菌洗手液是非常困难的一件事情。可能在pharmacy买不到，你在购物中心、在霸级市场也可能你买不到，要不然就价格卖得非常非常的贵。对于其他没有品牌或不知道来源的这个洗手液，我相信呢，大家也不敢随意采购，对吧？今天西门好康就要来跟大家特别介绍最近非常火红的 D-Bad 即时洗手液。同时呢，我们今天也来到产品的生产线，我们欢迎 Growchem Malaysia Sdn Bhd 的执行董事，欢迎陈耀鹏先生。哎，陈老板你好。啊，你好，你好。我想了解一下你们 Growchem Malaysia Sdn Bhd 主要是在于生产哪一些的产品？哦，我们最主要生产一些化妆品跟一些清洁剂。嗯，那么我们是一家这个所谓叫做 contract manufacturing 的公司。OK， 就是承包商的这个意思。是。那么要做些什么化妆品呢？或者是什么这药品的这个制造，我们就承包这个工程来做，就把它承包下来就对了。对对对了。那你们公司从成立到现在啊，大概是多少年了？啊，已经30多年了。30多年了啊，所以就是老经验、老字号，品质保证就对了了啊。好好好。那么在于这个作为有准证的这个生产线哦，当然必须遵守一些政府部门或有关单位所定下的一些条例啊。那我相信这些条例都应该不简单，都一定要达到一定的标准才能够设厂，然后来进行生产，对不对？对，我们的工厂是有这个卫生部所发出的这个叫做 GMP compliant 的这个证书，那么才能够生产这些化妆品。是。那么之后呢，我们也要把这个产品呢向卫生局报告或者是 notification。 是呀。那像我们知道说比方说这个洗手液的产品，我们知道外面呢有很多可能一些朋友会不小心买到一些山寨版的，或者是可能不知道从哪里制造出来的这个洗手液啊，如果买错的话或者是买到不对的话，会造成哪一些负面的影响？哦，都是因为这个现在酒精的需求量蛮大。那么我们所公司做的都有70%的这个成分。是。那么有一些公司呢，他们就要减低成本呢，那么可能就用一些比少过70%的这个成分。哦。那么就可能会有造成这个无效杀菌的这个结果。哦，那我想请问一下，有些人会问，酒精含量是不是越高越好？像你说70%嘛，那他们会想说，如果市面上买到一个可能75%、80%甚至90%的酒精含量，它是不是对杀菌更有效？哦，这未必啦。未必。对对。那么因为经过我们专家的这个验证呢，如果是用99%的这个酒精的话对这个细菌可能会无效，是因为它挥发性太高。挥发性太高。还没有产生这个作用，那么就酒精就挥发了。那么专家验证说要在70%的这个酒精含量呢是最有效的，这个标准啊。对了对了，刚刚好，不多也不少。对了。OK， 那接下来呢，像这个酒精含量的洗手液啊，它有哪一些的好处呢？好处就是它能够有效的杀死这个细菌99.9%。哇哦。这个容易携带。是。那么用后啊，这个有一个清凉的这个感觉。是。哦，就是这样子。那如果说这个使用酒精类的洗手液啊，应该要特别注意哪一些的事项呢？既然是用来杀菌，是给这些大人用来洗手，小孩子也可以用，但是呢最好是不能够给小孩子接触到这个洗手液，是要不小心拿来喝还是怎么样，对了，就危险了，对不对？就危险了。所以父母亲要特别注意对，看好你的小孩，特别是在你使用这个含酒精的洗手液。好，那非常感谢今天我们 Mr. Dan 跟我们分享这么多，谢谢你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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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D-Bad 即时抑菌洗手液杀菌程度高达99.9%，同时含有70%的这个酒精含量，好处就是免洗、清爽、不黏腻、速干，对肌肤温和。
如果说你想成为我们的代理，非常简单，请即刻下载我们的应用程式 Distribution App， 那或者扫描我们的二维码。任何疑问，欢迎联系我们的热线号码010-210-9779，或者是016-756-5833。